我觉得我呢，即便到很老，我觉得我都还是会持续工作，我会工作到我动不了为止。这个原因是什么？不是说我不想退休或不想享乐，而是我的概念是，我不会把我未来养老这件事跟生活这件事丢给我的小孩。因为我觉得小孩，现在的小朋友光要养活自己真的都够辛苦。没错，拜托你顾好你自己，你顾好你老公，顾好你老婆，你可以养好你的家，就已经我已经心满意足了。我的感觉了哈，最近这两年感觉就是炎亚纶年，严重了吧？我觉得是哎，可能因为地震比较多。不是因为那是你的身份，那是身份，那是你的身份，地质学家的身份。那我的意思是说，我在看一个艺人，基本上就是会看他在，比如说这一年下来，或是说在近期他有做了哪些事情，跟整体的感觉跟运势好不好。你知道演艺圈是一个非常诡异的环境吗？对，努力是必然，可是运气占了非常重要的部分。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。这几年炎亚纶不好吗？自己开了经纪公司，演艺事业也很棒，得了金钟，然后又有自己的副业。天哪，这对于多少艺人来讲是非常奢求的一个状态。因为有很多的前辈可以参考。有谁是你的目标？几乎每个，因为我蛮关心新闻的，我是那种起床就会打开新闻看一遍，然后因为即时新闻越来越多了嘛，所以中午也会再看一轮，多到国际新闻都会看这样，所以其实每一个艺人的动态跟他所做的选择之后面临的结果，其实都可以去观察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有很多前人的经历，对啊，可以拿来当你哦，接下来我的演艺路的一个参考。好，看到他发生了哪些事情，然后最后的结果会是什么？是，用这样子去衡量。但是确实，你后来就真的做得很棒哎，所以你现在等于是把自己的事业，你应该也有觉得把自己的演艺事业。现在这个阶段算是达到了另外一个成就，过去的飞轮海当然也是，是，但是我觉得回到个人的身上一定有更多自己个人的元素。我觉得取决在一件很关键的事情，就是刚刚其实聊到倦怠感，其实老实说中间有一段确实是有一点点不知道方向。哪个阶段？应该是2016-2017年那一段时间。所以你会觉得演艺事业会是你一辈子的事业吗？没想那么多，我觉得现在我就是 enjoy 每一个降临在我身上的机会，不管是大大小小的降临在你身上。我觉得是用降临，我刚刚一直听成就是降临在你身上的机会。那个是你是对这了吗？烧肉降临在你身上的机会。对啊，你会珍惜降临在你身上的机会，把它把握好。是，对，然后。也不会去觉得自己应该要休息或什么的，因为有一阵子会觉得哇，可能拍戏很累，就不会想要再接其他的工作，或者说不想要去做更多的跟朋友的之间的交往这样，但我觉得人类很奇妙一件事情，就是你永远不知道你的极限到哪里，你常常我们的极限都是我们幻想出来的，你会发现你可以一再突破，一再突破，没有错，对，没有错。当你知道这件事的时候。好像也没有对累这件事情的感觉有这么深刻的强烈的反应。我觉得在反馈回来我这边啊，我个人的一个想法就是，我想过说，我觉得我呢，即便到很老，我觉得我都还是会持续工作，我会工作到我动不了为止。这个原因是什么？不是说我不想退休或不想享乐，而是我的概念是，我不会把我未来养老这件事跟生活这件事丢给我的小孩。因为我觉得小孩，现在的小朋友光要养活自己真的都够辛苦。没错，拜托你顾好你自己，你顾好你老公，顾好你老婆，你可以养好你的家，就已经我已经心满意足了。你愿不愿意给我生活费？那是你给我会很开心，没有给我也没关系。所以在这种前提之下，我会觉得自己即便到老了，我都还是想要好好工作，只要可以维持生活，让自己健健康康，也不要造成小朋友负担，这样就好。然后再来第二点，就是年纪越大，可以学的东西还是很多，学不完的，跟年纪无关。这辈子来到这个世界上，就是在不断的学习，即便你已经70岁、80岁，停不下来的。